郭台铭和曾心莹结婚20年，生育了3个小朋友，还那么甜。台媒在6月25日曝光两人约会视频。75岁的郭台铭已经一头白发，但外形硬朗，体力充沛。饭后与妻子手牵手散步2.3公里，似乎感觉不到一点疲惫，估计是经常陪老婆逛街练出来的。小24岁的曾心莹打扮年轻，穿短裙和粉色上衣，穿小白鞋，看上去根本不像51岁。散步期间与郭台铭打情骂俏，更是依偎在丈夫肩膀上，一副小鸟依人的模样。不得不说，曾心莹深得闺蜜林志玲的真传，把台湾省前首富轻松拿捏。而郭台铭坐拥155亿美元家产，今年3月直接送给曾心莹1亿多的公司股票，花钱又花力，讨妻子欢心。与公开场合经常说硬气话的他，完全是两副面孔。而他们最小的女儿郭小爱才11岁，未来还有很多事情要他操心。